甲龙类是装甲类恐龙中最成功的支系，他们在剑龙之后扛过了大旗。很多纪录片里都会向我们展示甲龙挥舞尾锤的形象，这也是甲龙们最为人们所知的形象。但实际上呢，只有少部分甲龙是有尾锤的，而且尾锤只出现在了甲龙演化的后期。那么甲龙的尾锤到底是干什么用的？它们又是怎么来的呢？2022年12月7日，来自皇家安大略博物馆的科学家们尝试解答这个问题。他们的研究对象就是大名鼎鼎的胫骨毁灭者祖鲁龙，这是2014年发现的甲龙科的新成员。这货呢非常给力，它不仅是第一个从完整的头骨和尾锤中发现的甲龙，也是迄今为止北美发现的最完整的甲龙标本。模式种碎骨者祖鲁龙，属名来自1984年的电影《捉鬼敢死队》中的守门人恶魔和半神祖鲁。用它呀，是因为这类新甲龙的头骨和祖鲁的头骨很像。种名呢来自拉丁语小腿和毁灭，合起来呢就是胫骨毁灭者，对应的是甲龙的防御策略，用他们的尾锤砸碎食肉恐龙的小腿。那么事实真的是这样吗？碎骨者祖鲁龙的尾锤真的是为了对付食肉恐龙们才演化出来的吗？想要破案要看化石上的线索。这些甲龙的化石上留有愈合的伤口，这些伤口呢很有规律，其中有三条非常明显。首先呢，祖鲁龙他们的伤口大多是在侧翼部位，而不是在背部。这有什么区别呢？你要看尾锤的攻击范围。当祖鲁龙挥舞尾锤的时候，它的侧翼部位是很容易被打到的，而背部的位置呢是够不着的。其次啊，胸部、后部和骨盆前部受伤的部位最多，这又是什么情况呢？简单的说呢，就是这个部位它比较抗揍。在叠甲的保护下，祖鲁龙的这两个部位呢还是很结实的，在这个部位挨打能最大限度地减少对战斗人员造成致命伤害的一种可能性，也就是说尾锤砸人但不希望砸死。大家发现没有啊？这都是在限制尾锤的输出。如果是为了对付捕食者，那理论上讲应该要一击毙命，要有更大的杀伤力，留守是不应该的。只有种内斗争才更倾向于这种打残但又不太致死的手段。这就和伤口的第三条规律对上了，祖鲁龙他们身上存在着完全愈合和部分愈合的真皮，这就暗示着存在着多重伤害事件，也就是说大家经常互锤。通过这些证据啊，我们可以推算出甲龙类的成员，比如说祖鲁龙他们，大概率呢是在种内互殴的过程中演化出了尾锤。砸捕食者呢是个意外的惊喜。其实除了伤口之外，这个结论还有些额外的证据可以作为支持。在节节龙科中的甲龙中是没有发现类似的侧腹骨皮病变，而节节龙科的成员是没有尾锤的。部分甲龙科成员尾锤的异速生长也同样暗示了尾锤可能是在种内斗争中起作用。但是呢，这也存在一个疑问，之前我们聊过呢，恐龙的性别是基本分不出来的，所以科学家们也不太确定甲龙科中到底是谁在锤谁。但是不管是谁的动手，甲龙他们互锤的频率是相当的高的，也正是这种激烈的竞争最终催生了最为强悍的装甲族群。